近人妻对抗小三的话题持续的发烧，连水族馆呢都看中了这个商机，挑选了比较专情的鱼类，那么推出了犀利鱼缸。也就是说，一旦是公母鱼配对完成，鱼缸中就容不下第三条的鱼，只有一对鱼儿生活，象征是感情的忠贞。结果推出之后，马上这款的鱼缸大热卖。水族馆内什么鱼最夯最热卖，你知道吗？老板，请问还有卖蜥蜴人蜥鱼吗？有，我们剩最后一套就在这边。你没听错，就是让小三一词爆红的偶像剧在鱼缸里真实上演。妈绝对不会抛弃你的，你为什么只敢讲这句话？里面那个洞口里面这只是一只母鱼，就是比较原配，然后下面一只公鱼，然后后来放一只小三被打到剩下这边。做个实验，原来是这种犀利鱼，只要母鱼看到有别的鱼企图靠近自己心爱的公鱼，就会凶猛驱赶，警告小三别再靠近。这一种鱼就是短鲷，它有一种就是护子的那种特性，然后所以特别就是跟上这蜂巢，然后设计这鱼缸子。身体透出微微蓝光，尾巴末端带有鲜艳的红色，学名叫做蓝体超红尾，特性是顾家也很专情，像是神仙鱼、雷龙鲤鱼都有此特性。犀利鱼类一推出十分热卖。我当初推出是只限量15套啊，对，然后就做一个计划档，然后现在卖到剩最后一套，卖到只剩最后一组。看来人气 PK 小三的威力不仅横扫戏迷的心，也让养鱼市场刮起反小三热潮。中新闻王淑明、高佩蓉台北报道。